在湖南的全山之巔，海拔1200米的地方，竟藏着一座被歷史遺忘的古寺廟，它就是湖南張家界的寶峰寺。據說已有1200年歷史，如今雖已破敗，但一磚一瓦皆是歷史。從遺跡中仍能看到許多精美的雕刻與壁畫，感受當年人來人往、香火旺盛的景象。整座廟宇懸於絕壁之上，有着聖武當的美譽。四周崖壁如刀削虎劈，整座山峰宛如一根巨大的石柱從天而降。這裡地勢險峻，三面懸崖萬丈。站在山頂，群山俯首，村莊城市盡收眼底。千百年來，多少人踏過這條山路，想必藏着無數故事。能走一走古人走過的路，也讓人頗有感慨。接下來，就讓我們一同登山，去探訪這處鮮為人知的古蹟。大家好，我是婷婷。今天我們來到了湖南張家界。提到張家界，相信很多人都想到了玻璃栈道和三千奇峰。但今天我要帶大家去的寶峰山，藏着更多的小驚喜。它沒有過多的商業化，只有原生態的山林、古老的廟宇和俯瞰張家界群景的獨特視角。相信屏幕前的你們已經按捺不住好奇了，那現在我們就出發。我們需要沿着步梯向上攀登40分鐘，走在這片竹林秘境中，還是挺有詩情畫意的。這個地方已經有人投資了，明年來的話就方便多了。準備修一些索道，還有完善這裡面的基礎設施。所以說明年大家來這裡玩就不用走40分鐘了，可能幾分鐘就上去了。這邊有2位姐姐已經登山完成下來了。哎呦，姐姐你们好厲害喲！還行。上去花了多少時間啊？慢快的話，可能半個小時、1個小時，最少半個小時。你要這種不停的爬半個小時，你要中途休息啊，或者就速度慢一點，可能就沒。上面人應該還挺多的吧？上面有一對情侶，還有5個美女，還有一個掃地的。哦，那你們慢一點。這裡的台階坡度已經達到了70多度了，非常的不好走。哎呀，這上坡的台階，我們走了差不多200-300米了，走上來還是挺累的。哎，這上面的樹好像跟下面不太一樣，這裡全是松樹，下面我們看到的是竹林，每一處看到的風景都不一樣。2種風格截然不同，走在裡面的感覺也不太一樣，給眼睛的視覺感嘛。這樹上繫了好多紅的布帶呀，這什麼字喲？有為，什麼意思啊？可能是讓每一個登山的人都加油吧，堅持就是勝利。喘得我上氣不接下氣的。哎，還好這邊有護欄，可以記住這個護欄向上攀登，不然我都登不上去了。哎，这邊有2塊石頭，形成了一個拱形，就像是2個人在這裡相濡以沫，
當地人都叫這個石頭叫夫妻岩，還是挺有趣的，是吧？像一個人臉。走累的話，可以在這邊休息。這邊有2張石凳子。房子就在前面了，從它的外表可以看出是以前的條石，看起來這年代非常的久遠了。這邊的圍牆以前應該坍塌過，你看它好像是剛切的。好像是，這邊這塊和那邊的話就截然不同。当時這些石頭應該都是就地取材的，因為從這個石頭的顏色和我們剛才上來看到的那些山體，它是一樣的。哎，這邊有一個碑文，但是因為風化太嚴重了，上面的字跡都看不清楚了。這裡有一個年號，應該是記載這個寺廟的一些歷史由來，但是風化太嚴重了，已經分辨不出來了。哎，这邊的石塊已經倒塌在這裡了。以前的話應該是一堵城牆，但是不知道是什麼原因倒塌在這裡的。幾百年了，會倒塌很正常呀。這裡以前應該是一個院子，這邊是大門，上面還刻有字跡：寶峰山、聖武當。下面還有一對楹聯。廟貌更新朝下土，這旁邊也有神靈常顯護全身。哇，你們看這旁邊還有一對鼓，上面還雕有圖案，工藝非常的精美。這邊好像是一只仙鶴，時間太長了，已經有些腐朽了，但是還能看出來是仙鶴。這邊還有一個。這邊這個呢是白鷺，這是有什麼寓意嗎？白鷺和仙鶴，我們也不太懂。走吧，進去。你看這上面還有鳳凰，鳳凰代表的是吉祥吉瑞。這邊也有，好像是一只麻雀吧。麻雀就不太懂它的寓意了。走，我們接着往裡面走。這裡面也是一些條石斷裂堆在這裡的。剛才我們在山下的時候，聽當地人說，這上面有2位守廟人，來到這裡也沒發現。他的意思應該是他們每一個星期六來到這裡，就是人多的時候來嘛。平時的話，基本就在山下的家裡面。這邊有一塊功德碑，永垂不朽吧，好像是。這邊是皇上行封6年什麼的，看不太清楚了。李族定瑞者，好善人也。令尹。這裡難道是李氏家族？
修建的嗎？它这個碑上的意思應該就是這樣，是當地李姓家族他們的祖先以前把這個寺廟建起來的。這牆上滿是歲月的痕跡和歷史的厚重感。這邊也有一對楹聯：坐登地軸賽仙煞。這邊還有向對天門表古梵。這是什麼意思呢？這上面還有一些雕刻，好精美呀！還掛了3個紅色的花。走，我們到裡面去看一下。好黑呀！這裡面供奉的是菩提菩薩吧，好像是。普地菩薩。這位我就知道了，他是觀世音菩薩。這四周都是一些紅布。上面的瓦片能看出來，這應該是剛搭建沒多久的，比較現代化。估計是會漏水才搭建的那個布的。看得出這座寺廟經過幾百年的風吹日曬，它已經倒塌了，是後面有人過來重建的。這裡看得差不多了，我們到外面去看一下風景。哎，這邊可以上去嗎？哇，這好陡啊！我的天哪，這也太高了吧！給大家看一下下面。那邊那座山呢，其實就是張家界。是不是特別的美，美不勝收？哪裡啊？張家界應該是在那個方向吧，看是看不清楚了，因為今天這個霧霾太大了。他說的意思是張家界在那個方向。我們前面那邊的位置的話，就是天門山，但是因為霧太大了，看不太清楚。在這上面仰望星空還是非常不錯的。哎，非常的可惜，來到這裡沒有遇到守廟人。我們也是在山下跟當地人了解到的。據他說嘛，這上面有2位守廟人，說平時在這上面生活。哎，可能是他的語言我們不懂，還是他表達錯了。感覺被忽悠了。哎，這邊有一些小方孔，這是用來幹什麼的呢？這邊是封死的，這裡呢是打開的，應該是從這個窗口能看到外面是什麼情況，然後再開門吧，也帶了一點防禦。你看這邊，以前應該是有門的。肯定有門啊，它是用木頭插下來的那个叫門栓吧，應該是。哦，對，這邊這個就被破壞了。這個寺廟呢，它是始建於宋朝，在清朝光緒的年間的時候又重建了一次，因為它中間幾百年嘛。可能也是當時也是倒塌了，重建了以後，到現在我們看到的這個地方，就是從清朝到現在應該有300多年吧。這些建築以前是什麼樣子呢？我們沒遇到守廟人，也不知道，很多資料都是根據網上查詢到的。哎，所以說非常的可惜。剛才上來的時候還興致勃勃。還可以讓當地的守廟人給我們介紹嘛？可是來的時候
不巧他今天沒在，可能是已經下山了。再帶大家看一下。因为每个视角看到的東西都不一樣，所以說就隨便走一下嘛。哎，你看那邊還有一片湖，就像是鏡子一樣。我們剛才是從這山腳下爬上來的，花了大概差不多快40分鐘吧，全是上坡路。你看現在霧霾太大了。不然，這裡看風景還是挺不錯的。太陽都被雲給遮擋住了。今天的天色也不早了，我們就分享到這裡吧。我們下期再見，拜拜。